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。 今天的天色呢已经有点晚了，而且呢开始有一点下雨。不过呢，我今天刚刚买了一盆挂花，是一盆特别美的矮牵牛，所以呢很想分享给你看。这盆矮牵牛呢有两种花色组成，我第一眼看上去呢就立刻爱上它了，因为它看起来呢像璀璨的星空。那我拿回来之后呢查了一下，真的它的名字呢就叫做 Night Sky， 跟我看到的一模一样。另外这个紫色的呢叫做 Royal Velvet， 皇家天鹅绒，也是名副其实。这盆真的好漂亮好漂亮，尤其是这个璀璨星空啊， Night Sky。我刚才上网查了一下这个 Night Sky 的资料，它呢是一种非常非常容易生长，而且呢是比较近些年呢才有的品种，很强健。而且它的最大的特色呢是它的这个斑点呢随着温度的变化呢而变化，天气冷的时候呢这个白色的斑点呢就又大又多，天气暖的时候呢它就变得比较小也比较少。假如昼夜温差大的话呢它就会特别特别的美。在多伦多的天气呢我觉得昼夜温差还算挺大的，应该是整个季节呢都会很好看。而且它的花期呢超长，从春天大概就是这个时候还早一些，可以一直开到秋天。这是很大的一盆，它长得呢有点挤，应该是至少呢通常呢一般会有三颗在里面。那我这几天有空的时候呢我会把这一盆呢分一下，把它每一颗呢单独分开，每一盆分开以后呢会长得更好，每一盆都可以比眼前的这一盆呢长得更大。现在雨呢稍稍有点大了，这一盆呢等我分好以后呢再给大家看吧，谢谢。